这一篇的时候，其实真的蛮佩服的，真的打从心里面蛮佩服张雅轩这个人，应该算是佛菩萨了。他的那个不为所动，真的不容易。我们的心大部分会因为一点点的声音，不管那个声音有多强、有多深，那个东西多少心里面会产生一个涟漪波动，那个真的不是这么简单啊。口头上这样看，好像觉得人家好像怎样子，实际上如果我们是他的时候，真的不一定能够真的不为所动到坚定的意志。那因为他的这个例子，让后学自己去回想自己到国外台湾办道的时候，其实虽然事件不同，但是心情差不多。我怎么说哈？后学第一次出国的时候是后学的父亲归空，他第一次出国那时候25岁，回来之后，刚才陈老师有讲，那个不了解、不重要的人讲你，跟重要的人讲你的心情真的不一样，那个侧目值真的不同。那他们给后学的反应是说，你不是应该要在家陪伴你的母亲，你怎么可以就随便就出国？但以后学的想法是，当然他有他的角度跟见解，但你说完全不为所动不可能。而且那时候也没什么功力，也没什么火候，就是一个很天真的人，就觉得说出国去办事情，就是说也没有要干嘛，就是觉得说自己有一份力量就去做一份事情。那一个心念里面真的是居心的问题。他这里讲居心不良，你做任何事情的那个居心，你的存心是什么？会去让你跟你讲的那人，不管那个人的关系直到多深跟多浅，或者是毫无关系，或者是你很知情的时候，只要你的存心跟居心是没有私心的那个念的时候，无心的状态的时候，你才能够达到不为所动，不然其实都会有波动。那是第一次出国的之后，当然之后后续都会有一些声音了。那当然就是，透过那些声音来检测自己的心念到底有多坚定。没有那些声音，怎么会知道自己意志坚不坚定？好，那我们去到国外的时候啊，包括后学去到跟女儿是去到某个地方啊。就刚好那一场，办了70-80个那一场，我还挺70-80个人，其中有一个是孕妇，我们不知道。办完回来之后，接到消息说流产，从此我们被当作拒绝往来户啊，我还就少回归了，差不多啦反正就是拒绝往来户，因为这件事而拒绝往来户。然后另外一个是。反正就是有一些意外事件，然后就是导音就说，因为我们去那边办道，然后他们产生了一个意外事件，然后他的小孩怎么了？所以呢，就是因为我们差一点就是觉得说，关键的差不多是那个烧酒会起来烧，差不多就是那样。烧咖喱。这是后学感觉说，你在办任何一件事情上，确实都会有这样的局面，即便这件事真的是对的，包括后学还帮人家义诊。义诊咱买回共看，我摕药仔互食，爱我互人骂讲，我食你药打就艰苦。有没有直接跟我讲，我无这病，你想要搞我这样子？那在那个当下，当然后学会心有所动没有到张雅轩这个不为所动只是那个当下没有这些事件，没有办法去反射自己的那个回光返照自己，我的心念到底有没有跑？我们在做义诊的时候，你到底为了什么？难不成那样跟你说，哎呦，小姐你好厉害哦，你断的好准，还是说谢谢你帮我医好，你是要这个吗？如果你是要这个，你就会有一个反对声音起来之后，你就会心有所动。所以很多事件真的
在那个公爱历试炼性哦，经历事情，你才能够去了解你内心的修持到哪一个境界。所以或许很佩服他哦，因为没有办法不为所动，他因为常常一直动乱动乱想，还好有一点还会自己反省一下，那不对哦。但是刚才陈老师讲的哦，问了我大嫂那个问题说，这个孩子为什么那么多个像祭司王？其实这个人在承担一切，或许不知道这样见解对不对啦。等一下请这样慈悲了哈。你在承担一件大事情的时候，那个无形的那个东西，你要把它想成好跟不好，都是你自己去定义的哈。那个无形的东西真的很庞大，真的是很庞大。你去看任何一个圣人也好，他家庭里面绝对不会供应家属都提出齐全，孔子都要接受他儿子先走。为什么？你要承担的那个德业跟色业，有时候是必须要去承受这个人世间的不圆满，人世间看起来的不圆满，在圣人的角度里面，不觉得这叫不圆满。但爱一点，爱就不圆满，才能够去造就那个人的圆满的一个德性。因为人拢执着的才是不圆满的现象，可是那个不圆满中还可以凸显这个人的标杆强，这个才是很了不起的一个状态。那这人就顺的，就幸福的，啊，这人佫就有成就的时阵，这个反差值出不来。那个领域那个新鲜的嘛。我某某有钱人的孩子，他引刀出头就进去。啊，伊若就散的，伊就困苦的时阵，这个人还能够站立起他的标杆，建立他的德业的时候，大家就会觉得说，这是很了不起的一件事情。其实咱人的迷失，其实不是说一定要世间一定要这样跑，只是在圣人的角度里面，他不觉得这是祸。那一般人的角度觉得这是祸。就是，可是其实真的是会去承担一些东西。或许讲真的，你承担一个圣业、德业，你必须去承担一些你无形中累世以来必须要去承担的自己的，包括你要去扛。我们的9学基础都是要去扛。你做简短做然后，当一个演员是也好，你必须扛的东西不是你个人，不是只有我们个人自己的业力。那个是是业力，但也是助力，帮助你成就的那个力量，是后学的感受了。